推荐经典，收藏回忆，欢迎来到 Gale Game 藏经阁，我是考古 UP John。 2008年整社推出了校园恋爱文字 AVG 超级糖果，王道自有王道的理由。故事讲的是男主都男优性格拧巴，跟女生难以对话，很典型的交往困难症。他在学校参加的社团叫做想社，就是每天在窗口用望远镜看隔壁的女校学生各种妄想，怎么看都是属于很 hentai 的类型。结果有一天男主在路上偶然捡到了一个糖果罐，里面有红蓝两种颜色的魔法糖果，吃下红色的就可以变回小孩子的形态，反之则可以恢复原状。这下男主美的鼻涕冒泡，赶紧让自己变成小孩去隔壁女校和女生玩耍，因为女校学生对小孩子不但毫无防备之心，还被各种温柔对待，真是天堂一样的生活。那么掌握了这个秘密技能的男主最后会和哪位缺心眼的女主走到一块呢？其实一看到本作的画风，只要你不是个 gay 菜鸟，都会立刻联想到《素情日》，因为用的就是一个画师。总体看这个画风对我来说辨识人物有点困难，我不知道其他玩家有没有同感，但是本作的剧本让我从头到尾感到异常吃力。首先，男主这性格真的会有女生喜欢吗？我表示深深的怀疑。当然我们可以把这个疑点归咎于主角光环而忽略不计，但是虽然穿插了各种无厘头的恶搞对话，并且随时开车，但是我根本欢乐不起来。这些大段的对话非常消磨耐心，很多桥段恶俗不堪，而且都是特别无聊的一个破事儿逼逼半天，在日常故事中完全没有吸引力，导致的结果就是把玩家的耐心消磨殆尽。本作的女主线采用的是层层解锁的方式，前期的几个女主就是一个加入了魔法道具超级糖果很普通的恋爱故事，而在隐藏线路里世界观一下子打开，还有各种不明觉厉的设定一股脑的塞进来，感觉一下进入了另一个世界，这个过渡的非常突兀，让人猝不及防。但是最关键的问题并非在于这些设定能否切中你的点，而在于前期我们已经被无趣冗长的絮絮叨叨搞得非常烦躁，这时候你又强行超展开。我能明白这个解锁线路是为了层层递进引人入胜，但在实际游戏中完全没能达成这个效果。而在女主线路的选择项基本都集中在10月9日这一天操场上一大堆无厘头的选项里，这些选项水的我都想哭，就这么莫名其妙的把女主线路给确定了下来，我们完全是被动进线好吗？而男主幼年插旗，女主早就深深爱慕这种戏码，清纯 UP 已经无力吐槽，这些恋爱游戏的编剧自始至终都搞不清一个道理，我们这些老玩家为什么那么热爱同级生下级生，是因为有那种两颗心逐步靠近的感觉，是通过我们自己的努力达成和妹子情感之间的正反馈。你倒好，一上来隐藏好感度拉满，然后互相误会，自怨自艾，只要消除误会就可以招之即来。说句不好听的，幼年你还没发育呢，能有啥刻骨铭心的爱恋啊？生活中哪有那么多的深沉暗恋，大多都是见异思迁。本作里的男主经常困惑，女生对小孩子没有防备之心，但是随着年龄增长就对男生越来越冷淡提防，所以拿到魔法糖果以后非常热衷于回到幼年的美好时光。此时清纯 UP 不禁想起小学六年的同桌，我们住的仅仅一街之隔，每天早晨我去拿牛奶都会经过他窗前跟他打招呼，天天都是手牵着手上下学。还有个细节我记得非常清楚，他给我剪了六年的指甲，那段时光特别漫长，但好像又转瞬即逝。小学毕业以后各奔东西，虽然也偶尔能见到，但总觉得回不到每天在一起时候的感觉，总觉得不知不觉间一些事就走远了。这段时光回想起来很美好，本作能唤醒我的这段记忆也算是个加分项吧。综上所述，超级糖果王道自有王道的理由，我给61分。一个对话低龄、剧情水、割裂感非常严重、强行超展开的校园恋爱作品，游戏的前中后期完全是三种故事。如果你特别吃这种乱糟糟的大杂烩设定，贪多还能嚼得烂，那可以一试。
因为本作男主性格的无法共情，我只能在其余角色身上寻找亮点。毫无疑问，男主父母喜提最佳男女配角奖。这夫妻俩的变态相声实在是魔性又耍宝，各种没羞没臊，不知廉耻。生活中你要是有这样的爹妈，那你绝对不敢带人来家里，丢不起那个人。另外，身高1.2米的蓝原十位，我们姑且算她是个女主，每次发出这种奇怪的声音，让我想起卡农里月宫雅噩梦一样的口癖，真是恨不能快速 control。 至于本作的福利部分，那就更加没有实用度，各位就不要抱什么期待了。往期本频道所有视频评分统计表在我的动态置顶里可以查看，如果您喜欢这个节目，请一定要点订阅打个小铃铛给个三连，我们下期节目再见。